率那么高，租金那么低。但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思考哈，台湾空率虽然高，但台湾的精华区能做生意的非常集中也非常少，要么忠孝东路，要么西门町，就那么几个地方嘛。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那个地方是大家抢啊。我在前两天才说亨德利啊，亨德利为了要抢那个店面，哇，他一坪花500多万创天价，因为我非得在那个地方插旗，我非得在101插旗。那如果是这种心态，有没有可能真的把房租房价都给炒高了？当然亨德利要抢那个位置啊，那个位置是兵家必争啊，500万对亨德利来讲算什么？因为他要去卖三批表，他要去卖劳力士，那个利润更高啊，对不对？哦，这个基本上啊，你看到这几年台北市的店面创天价的都是被港资炒起来的。那港资背后是港资，这个很难划分啦，讲实在你也不能说他一定是公司油啦，但是基本上他是港资是绝对没错，亨德利是港资嘛，我们都很清楚，他是把台北房那个店面创了历史新高价的最主要推手。而且会不会在他眼里哈，他去过香港之后，他来看台湾，哎呦，租金在秀哦。刚刚柯老师抢租啊，柯老师讲说啊，大陆人对台湾房产没兴趣，因为我们总统数据看起来啊，我们实在不具这个投资报酬效益啊，这点啊我是存疑的啊。为什么你知道吗？据我所了解，台北市尤其是我们三立电视台所在这个内湖啊，这新开发区这一带的内科的商办，很多整栋是被陆资买下来的，只是他们透过第三地用境外公司的名义下来买而已的，所以他们没有办法堂而皇之的进来，他们绕个弯进来。所以我必须要讲啊，如果台湾要这个跨境全世界，我们要这个是自由化，我们就没有办法防止这种问题哦。这个也就是说，这个是撇开服贸这个协议以外的，我们必须要去长远思考的。即使他不用陆资的名义堂而皇之进来，他可以用港资，他可以用其他外商的名义进来。所以我觉得，穆华，你意思说炒不炒是一回事，对，防不防得了是另外一回事。当然是这样嘛，防得了防不了是一回事。就像我前几天讲的，台湾的有肉的服务业其实大陆早就进来了嘛，98年就开放了很多产业进来，然后 WTO 适用的相关外资的也进来一大堆，最有名的就是顺丰啊，顺丰它其实背后是红色资本，这个摆明了很清楚的事情，中信企业，对，所以中信啊跟这个深圳招商局啊，还有江苏元和啊，那这两天顺丰就停止了国内包裹业务啊，因为风头很大嘛，所以我常讲就是啊，刚刚那句话讲到核心了，赌的赌不了是一回事啊，然后你要不要赌又是另外一回事。有漏的台湾的服务业，讲实在，中国大陆才想来吃啦，赔钱他要干嘛要进来，对不对？哦，不要把中国大陆每一举一动都认为是一定有统战，或是说这个对台湾的企图心，我觉得这样子看就可能把事情看狭窄了。那回过头来，我讲这个房地产的事情，我的观点，我觉得彭总裁11季利率不动嘛，倒不是因为房产的关系，而是他本身出于他在央行双率政策的职守上面。我请教各位，尤其是邱老师在这边，台湾有什么条件升息啦？台湾有哪任何？你告诉我，刚刚在化工爱注意哦，爱注意哦。你告诉我嘛，台湾有任何一个条件足以使我，你足以说服我说现在有条件升息的？你提出这个数据，让我听听嘛。从 CPI 物价的角度，我们当然不要讲民生物资都在涨，好，这个是另外一回事。从整体主计处公布出来 CPI， 从我们台湾的 GDP， 从整个全世界的宏观的资金趋势跟这个目前的情况，台湾哪一点这三项符合？所以彭总裁连续11季不升息，是有他对于现在目前整体金融经济情势的研判，倒不见得完全跟房地产有关。因为央行真的要去动房地产，他不用一定要用利率工具，他其实有很多的信用管制工具可以动用，他可以用这个来杀房地产，不用关刀啊！你知道他有菜刀可以用，他干嘛用关刀啊？哦，所以说我从这个角度，我倒不觉得那个是跟连续11季这个利率不动跟房产有什么特别的关系了。好，但是我们刚刚谈到插旗啊，其实中国企业不是一般的企业啊，中国社会不是一般的社会，这个国家也不是一般的国家，这是一般老百姓。为什么当初我们加入 WTO 我们没有反弹，我们跟纽西兰签 FTA 我们没有反对，我们跟新加坡签 FTA 也没有抗争的原因，因为对象是中国啊。所以其实我们说到做生意就回事儿哈，来柯老师，哎呀，那个中国人做生意真的是杀很大，他那种掠夺式的做生意手法，有的时候不是为了赚钱，他的做生意有的时候是为了政治，为了外交，为了其他目的。对啊，其实这一次服贸为什么会反这么大，它背后真的深层原因是对中国的恐惧，
对中国在全世界这种掠夺的反感。好，其实是这样子。那否则单纯就福贸而言，其实台湾跟中国互相的条件来说，中国是给台湾比较优惠，相对其他国家来说是比较优惠的。可是中国在全世界掠夺真的掠夺很大。那么不要说这个，例如说在岸的底下，这个在南非，它是一个金矿一个金矿买，是整个金矿，不是给你买黄金哦，是买一个矿哦，未来所有的开采权哦。好，巴西、澳洲、那么日本，好，那美国到，因为美国防堵比较严重了，所以美国后来很多都是直接命令禁止或等等。所以，但是美国不是资本市场最开放的国家吗？对，可是它只要涉及到国防物资，它有一个特别，就是说你跟国防没关都没关系。美国就是你想想看，美国又有 FBI 又有 CIA， 哪一个国家有这么多这种机构啊？就全美国，就全世界只有美国最多哈。所以除了苏联之外也是啦。所以呢，那么跟国防有关的物资，中国到处去抢，但是美国到处防堵。好，战场不是只有在美国，在中东，在中亚，像这次那么这个习近平一上台没多久，就在中亚签了好几千亿的这个相关的这些经济合作等等，当中很多其实是为了中亚的物资，所以他们去抢这个物资是非常无所不用其极的。好，这么非常无所不用其极的国家，我们到底应该用什么样的心态来面对呢？我前两天一直在讲做生意的定律啊，放诸四海皆准的定律是抬头行李无郎走，撩紧行李无郎走。但是在中国好像这个定律被打破了，我们休息一会儿之后再来告诉你。电瓶冷气日本进口非常稀少，日本制造的压缩机也很稀少，请检查室外机明白，认清产地。日立变频冷气 MIT 节能环保标章全国最多，压缩机日本制造，连续12年最高荣誉白金奖，连续25年理想品牌第一名，日立变频冷气销售第一。目睭酸老目油，看不清看不明，红星屏幕丸好过户，目睭窄看个清清清，顺中药红星屏幕丸上好。SK2 历经15年研究，超过百万女性体验， SK2 中 No.1 美白系列，今天 SK2 重新定义美肌新完美标准，从肌底透出新钻白光晕，立即上网登记。从小我就希望自己可以更聪明一点，在21世纪我发现用对的方法比变成天才重要，透过有系统的学习，我的专业能力真正被建立起来，客户的问题经常比考试还难，唯有专业才能迎刃而解，这个标志让人充满自信，更加聪明，选择优质化的团队就是最聪明的开始。Century 21，校长，各位老师，各位同学，我曾经羡慕那些站在舞台上的勇气，在21世纪我也有机会站上世界舞台，在国际场合我们互相交流学习，我们更彼此合作，把市场国际化，让客户也能全球布局，这个标志让人视野开阔，更具胆识，选择国际化的团队勇敢走向世界舞台。 Century 21，征服时间让我热血沸腾，在21世纪我用跑百米的速度为客户服务，我很仔细也很勤快，把房屋资料数位化送上云端，让客户轻松就能挑选，线上就能看屋，这个标志让人充满动力，更有效率，选择科技化的团队让你更快成交。 Century 21，万件家电下杀两折，品牌联合出清，快来世贸捡便宜。Some see a beauty under the moonlight, some wait for you, some just a little lonely。为你的生活注入赛车灵魂，奥迪 S6 全新登陆。进化科技定义未来。他给我的保障不只是单单储存及代谢，宣杰干细胞升级，大金电瓶空调荣获日本省能源大赏最高荣誉，
法国能源空调奖，美国商业设计奖，大金全球讲不完，珍惜所有的鼓励，给全球好空气。Global Number One， 冰桶一级棒，带劲！庆祝日本大金九十周年，即日起现买现扣，最高3000元。用带金，先带金，熊实在。接下来节目现场，其实，在国际之间曾经发生过一件事哈，就是中国到波兰去盖公路啊。那他去盖公路的时候，他当然要标嘛哈。结果你知道吗？哇，好厉害啊！他得标的金额比波兰政府自己计算的成本还便宜，而且便宜一半。哇，波兰政府就想说，这个行李六花到走啊，实在想不，就让他做了。结果引起了当地整个欧洲非常多的建筑商的抗议，因为中国一来，我们都没饭吃了嘛。就后来才知道，其实他们真的赔钱在做。那中国赔钱在做生意的例子实在太多了，太阳能不是吗？那个时候反倾销，美国气炸了，所有的太阳能业者都去抗议，他们是怎么样做生意？他们是讲，我可以跟你杀价竞争到流血，到你觉得跳楼大拍卖，你觉得没有办法做，没有关系，你在前面打仗，政府在后面补贴你，你只要想到把市场给吃下来，因为当你把市场吃下来之后，他们有非常多的战略、政治和外交利益。对，其实阿关讲的这一点呢、啊，我是承认的哈，就是说中国大陆它对外啊，它有很多的这个整体战略的思维考量，不单单只有经济利益而已啦。你是跟他为了做行李啊？比如讲最新一个例子啦，啊，中国大陆说要帮泰国建一条高速铁路，啊，那泰国说哇不急啊，怎么办？他说没关系，你用大米来换。泰国什么都没有啊，泰国有的最多就是稻米，所以他就跟银拉讲说，你拿稻米来跟我换高铁，啊，所以这非常有名，就是大米换高铁嘛。对，大米换高铁。因为银拉最近被也快被轰下台了，所以这个大米换高铁这个案子就搁置了。然后呢，最近东南亚呢积极要建高铁，其中有一条高铁已经定案了，很有名，叫龙兴高铁，就从吉隆坡通到新加坡的，这条高铁的距离大概也是400公里，跟台北高雄差不多。现在呢，中国大陆也要继续争取这条高铁，他就是跟马来西亚讲说，哎，你高铁给我做，可是新加坡有疑虑，新加坡希望是日本的新干线，来进来，所以呢，新加坡跟这个马来西亚两个地方搞不定。那本来马来西亚关系跟中国很好啊，但最近因为那个 MH370 的问题，马航的事件，搞得中马之间关系又非常恶劣，所以这件事情又搁置了。所以类似的事情其实是很多的啦，那另外这个台湾有涉及到的一起诟病案啊，也是被我们业界啊大家在讨论很多的。当时这个也是很多业者出来反对啦，就是国内有一家非常有名做晶圆的LED 的这个叫灿元，他不是说我要跟大陆的三光电这个合作吗？策略联盟，把三安光电是中国大陆最大的 LED 厂在厦门，招商引资进来买了灿元 20% 的股权，那变成灿元最大的法人股东。那灿元有190项的专利技术包括它整个制程那当时包括晶电易光等等这些公司，就台湾 LED 的业者也全部出来反对就到最后投审会还是通过了这个案子。所以我们要讲说，就说中，当然就我们先讲实在的，中国大陆它对全世界的企图啊，包括对台湾的野心是路人皆知啊。我必须要讲司马昭之心，没有人不，你去问10岁小孩子，中国大陆对台湾有没有企图，就不用我们来讲，大家都知道。对，绝对不是单纯来说生意赚钱。当然中国大陆对台湾是绝对有企图，这个不需要去争辩。我们这个市场对他来说算什么？对，所以我的意思回过头来思考，就我们要去正向思考。我们现在，我觉得我们台湾这几年来明星士气有点退缩了，就比如这次反服贸的事情也是一样我不是不赞成反服贸我的意思是说，大家现在在谈的是我们怎么样关起门来防守，可是我们没有去思考，我们再怎么样关起门来，它还是有洞可以进来